怎么回事啊？今天终于学会时不语啦。哇，今天这豆浆格外香。爸爸，我们是不是快有弟弟妹妹了？妈咪，我想要妹妹，不想要弟弟。你别瞎说，谁告诉你的？是哥哥。吃饭。想要妹妹是吧？去那。坤坤，我带你去玩。坤坤哥哥呢？刚刚不是还在我们后面吗？我们去前面看看吧。他们怎么去这么久啊？要不要去看看？走吧，走吧。坤坤哥哥，你在哪里呀？哥哥，哥哥，坤坤哥哥，坤坤哥哥，哥哥，我们再去那边找找吧。好。见了，我们去那儿找找。
莫宁熙，你儿子在我手上，别浪费力气了。你想干嘛？带着1000万美金来指定地点，位置我稍后会发给你。记住不要报警，否则别怪我对他不客气。钱我会准备好，你千万不要伤害坤坤，求求你。记住，只能你一个人来。好，我现在就过去。找到了吗？没有找到。你先带他们回去。好，走，我们回家。李总，这是监控视频，您看一下。不要报警。妈咪救我，妈咪救我。坤坤，坤坤别怕，没事啊，坤坤。钱我带来了，把他给我弄过来。走。钱你已经拿到了，可以把我儿子放了吗？你不是一直都高高在上吗？求。我求你，放了我儿子。我不会跟任何人说，这事儿就当从来没有发生过。莫宁熙，你还在失手？从小到大，什么都是你的，公司是你的，外公是你的，喜成也是你的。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恨你？外公是你杀的。承担人尽皆知，此生偏。